Hello，巨蟹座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 Jane 啊，欢迎你们来到我的双周能量运势排卡解读。今天这个影片呢，是要给巨蟹座的双周能量运势排卡解读。那么一样会有开场讯息提供给大家作为生活小贴士参考。首先呢，我们的开场讯息要提供给巨蟹座的朋友们做一个参考，就是第一个，我感觉你们最近哈，有的人可能会去玩那个捏陶或者是陶瓷的这个制作，OK 哈，不知道你是去参加这个才艺课呢，还是说最近对这方面特别有兴趣？那当然，你也可能会去参加一些展览哈。它可能本身就是跟这种花器啊、陶瓷器皿啊，或者是这些东西有关的。OK 哈，好。那第二个呢，要给巨蟹座的朋友们的开场讯息是，这两到三周，我会觉得巨蟹座的朋友们，你会特别突然很喜欢吃红萝卜，我不知道为什么哈，或者是怎么讲，那个叫什么东西啊？就是我突然忘记那个东西叫什么，但是我看得到那个东西，我忘记叫什么，那叫马铃薯吧？OK 哈，好嘞。首先第一个东西是红萝卜，第二个东西是马铃薯，但是很有趣的是，那个叫做什么啊？那叫炒土豆丝啊，想起来了，炒土豆丝。OK 哈，就最近你们有一些人可能会特别喜欢吃这个红萝卜跟炒土豆丝啊。那个土豆丝呢，就是一丝一丝要串枪的那种哈，就一条一条的哈，不是那种一块一块的。OK 哈，然后最近你也特别喜欢吃很酸的东西，比如说醋啦，或者是比如说柠檬嘛。好，反正你嘴巴呢，最近比较喜欢，很喜欢吃这种酸酸的东西哈，会让你感觉很舒服，你可以试试看看。OK 哈，好，那第三个呢，要给巨蟹座的朋友们的开场讯息是，这两到三周呢，我个人会感觉哈，粉色系的东西都蛮适合你，好，不管是什么粉紫啊、粉蓝啊、鹅黄啊，通通都可以，你可以自行灵活用一种比较粉嫩色系或者是粉彩色系都可以。OK 哈，好，然后某部分的人，如果你们家有除湿机的话，最近要特别注意除湿机的问题，有可能比如说电线的问题啊，或者是你最近哈有购买除湿机哈，会有这样子的状况发生。OK 好，以上报告完毕，准备进入到你的能量场啦。这两到三周，你的挑战牌卡呢是这一个 Temperance。OK 哈，那这三组能量牌卡分别是过去、现在、未来的能量场，在我手中，你目前看不到可能会迎来事件是宝剑五。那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天使跟宇宙有什么样的讯息，希望透过我来告诉巨蟹座的朋友们。那请给我一点时间，让我去感受你能量场上面呈现跟细节。OK，好，请稍后啦。行，OK，我觉得巨蟹座的朋友们蛮逗趣的。在两到三周，我觉得你能量场蛮有趣的哈。有的人呢，可能想来跟你合作，或想跟你示好，或想要靠近你，但是你不见得一定会接受，因为这个人呢，如果他没有拿出一点实力哈，或者是呢光说不练哈，想要用什么动之以情哈，是谈什么谈什么谈什么我们的过去哈，我告诉你哈，你不吃这一套，而且你最好不要吃这一套，OK？因为当你不吃这套之后呢，后面这个人他反而就会开始展现出诚意了。我先告诉你一下大概，OK？好，来，首先呢，在过去的能量场，你抽到的是钱币女王，抽到的是圣杯七，抽到的是这个圣杯六，OK？哈，这三张牌卡呢，其实非常有趣的哈，就是这个是我们的巨蟹座的朋友们哈，你自己坐在皇位上，拿着花，拿着钱币哈，然后旁边有一只狗狗哈，所以说实在的，我觉得这张牌卡给我有一种印象，就是说呢，你目前呢，在你的生活状态当中呢，我觉得你有你的兴趣，你有你的生活，你自己赚钱也赚得蛮不错，身边有一群哈，或者是一些对你很忠诚的朋友或家人，OK 哈。然后呢，你自己后花园也顾得蛮好的，所以对我来讲哈，我会觉得你目前呢，在你的生活状态，其实我觉得算是蛮满意或蛮满足的，OK 哈。就是不，我们虽然说可能没有什么像什么亿万富翁，但是你的生活是过得蛮滋润的，这个就是我想要跟你表达的，OK。你可能没有住大房、开大车，但是呢，我觉得你整体而言状态是来到一个蛮不错的状态，OK 哈。那这张圣杯七还有这个圣杯六呢，其实非常有趣的哈。那由于你在这样的状态，说实在的，你的选择权就变多了。所以这个圣杯七给我有一种感觉，就是你可以做出任何的选择。那圣杯七加圣杯六呢，加起来呢，其实是圣杯三。我觉得这也会造成是很多人会想要来跟你合作。OK，那想要来跟你合作之外呢，有一些某部分的巨蟹座的朋友们，你会遇到过去曾经跟你交手的相关状况人数，可能会回到你的生命当中。OK 哈，但是不要忘了，我刚刚有讲，你现在的姿态是你有选择权，你不一定要接受，你不一定要配合，你不一定要跟他们有什么牵扯，好吧？OK 哈，所以来到这样子的状态之后呢，我个人会感觉哈，你现在是属于一个站在上看下的这种状态，所以呢，来到现阶段能量场，你抽到是宝剑女王，然后抽到是钱币侍者，抽到是圣杯国王哈，这个状态哈，有一点像说，好啊，那既然不管是新的人或旧的人或旧的机会或新的机会，OK，好，你们要进来到我的生活，我的生活目前是这样。
OK， 好，这个就是你宝剑女王哈，你拿着这个宝剑哈，然后你看哦，你的气势是这样，来呀、啊，你跟我说清楚，讲明白呀、啊、哈。然后这个要来靠近你的人哈，他呢是带着圣杯过来 ，OK 哈。可是呢，我认为这边有一个非常有趣的地方哈，你看哦，这个宝剑女王好像派这个钱币侍者去告诉他说哈，麻烦请你拿出诚意来 ，OK 哈。然后这个呢，要来跟你交手相关状况人数，在现阶段你可能会遇到的，不管是过去的或者是新的。OK 哈，这个人呢在跟你讲这种情与义啊，你懂我意思吗？哈，你跟他讲说我讲钱呐、啊，但是他跟你讲说我讲情与义啊，哈。那当然，我这边比喻钱是一个比较好形容，比如说你要跟他讲你要跟我合作，拿钱出来啊，你有多少资金嘛？那这个人就跟你讲说，哎呀，谈钱伤感情啊，你懂我意思吗？就是我觉得这个人在搞什么鬼哈 ？OK 哈，好来，然后这个圣杯国王呢，加上这个圣杯六啊，相对的就是一个圣杯七哈，那就是圣杯七对圣杯七哦，意思就是说呢，他哦好像搞的怎么说呢？我这样跟你讲哈，圣杯六加这个圣杯，对不起，我放反了哈。这个圣杯六啊，加上这个圣杯国王哈，有一点哈，就像我刚刚跟你讲，这个人想要动之以情，或跟你回顾过去啊哈。就我这个加这个等于圣杯七，就说你看呢、啊，我们曾经在一起多好啊哈，我们有很多选择，你要不要选择跟我在一起哈？其实呢，我还可以做什么样什么东东有的没有的哈。我觉得这个人哈，很擅长画大饼，或者是呢，他会讲得很好听 ，OK。所以我会建议你哈，你要保持这样宝剑女王跟钱币侍者出去的这个姿态。我们来讲一些实际的。好吧，好，这就是为什么你的挑战牌卡这边是一个圣杯二，因为圣杯二加上这个圣杯国王象征就是圣杯三，所以我才会跟你说，你一定会有机会进来，有机会进来的同时，你要怎么做筛选，这个就是你的决定了。OK， 好，是很重要哦。OK， 好，然后呢，他也要我提醒你一件事情哈，这个圣杯六加圣杯女王加这个叫做 Temperance。OK， 好。这个 temperance 你可以注意看你是哪两个圣杯的，所以他没有我跟你讲一件事，这个圣杯六加这个加这个象征的是圣杯八，所以他没有我跟你讲哈，如果假设在这两周你遇到了跟你的交手相关状况人数哈，你觉得不适合，你就不要千万硬着头皮要跟他在一起或跟他合作或者是跟他谈什么。OK 哈，他们说这个两到三周非常考验你的选择。OK， 还有一件事情呢，这个圣杯七加圣杯国王加上这个两个圣杯二哈，就是 Temperance 手上这两个圣杯二，象征的意思就是圣杯十，就是这个人呐、啊，他想要成为你的，就是这个人哈，这个人他想要成为你的选项之一，就是你会说我要这个。OK 哈，所以我才会说这个人会跟你讲很多动之以情哈，然后讲一些什么怀念过去哈，或者是讲说人跟人之间嘛，我们要谈一些情谊呀哈。唉，你就听听就好了。好，所以呢，来到未来这个能量场呢，好，我们来看，你抽到的是权杖一，抽到的是卡玛，然后抽到的是钱币国王啊，哈。我个人的感觉啊，来到后面这个状况当中哈，其实呢，你根本就不 care 哈，这个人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角色，或者他跟你讲的这些内容，因为你实实在在、明明白白的这个东西，你要的条件或你要的这些东西啊，你都已经摆在桌上了。OK， 好，这个就是你要保持的态度。所以正是因为这样的态度啊，这个权杖一的这一个能量场啊，象征的意思就是说，你这个权杖女王坐在这边啊，你不仅有钱、有权杖，还有宝剑，你懂我意思啊？我觉得你不是变现实了，因为你这边是没有圣杯的哈，你不是变现实的，你是变懂的。我们先谈一些这些东西，我们才可以去谈后面什么情情爱爱啦，什么人情道德啦，哈，这种东西哈。因为你已经学会了，以前可能某部分巨蟹座的朋友们，你就是把人情放在前面，所以自己吃过了亏。所以来到这里呢，说实在的哈，这个人呢、啊，他就会开始去思考，他要不要拿这个钱币出来？为什么？因为你是钱币女王啊，你要跟我平起平坐，你拿出一点东西来给我看，你要成为钱币女王才可以。所以我才会跟你说啊，这个人啊，他还在看哦，他还没有打算要给哦，你懂我意思啊？你是很正面迎战的，你有没有发现？你的眼神是看前面，他是看他自己的钱，所以我才会跟你说啊，这个人啊，如果他没有这个诚意哦，你不用理他。OK， 好，然后呢，这张牌卡是卡玛告诉你哈，就是说你之前呢曾经或许对别人太好，然后呢可能受伤的，你不要太担心，这个回圈已经结束了，所以现在这样的你会朝向新的方向去前进，所以你不要太担心。最后你目前看不到可能会迎来事件是宝剑五 ，OK 哈，这个宝剑五是要告诉你哈，你看哦，这是一只蝴蝶站在这个权杖一上面，象征的这是一个成功的蜕变 ，OK 哈，然后呢，这个宝剑五呢，这边呢有很多，这个是小蜻蜓吗？哈，这宝剑五呢好像指的这个蜻蜓哈，他们也要告诉你一件事情哈，你不用太担心，在未来如果遇到这样子的人哈，你都可以四两拨千斤。这个是这张牌卡给我看的，就是你已经知道怎么去应付这些人了，你也知道说这些人讲的是不是什么风花雪月啦，讲的天花乱坠啦哈，你已经不会再被骗了，好吗？巨蟹座的朋友们 ，OK 哈，好来，那以上呢，接下来我们就要来开启用宇宙验证牌卡来验证我要跟你所说的这些内容跟细节，好不好哈？欢迎你们看到最后，因为通常宇宙验证牌卡会看到很多故事更详细的层面。来，在过去的
状况当中呢，你抽到是愚人牌卡，抽到钱币一，你看吧，我就跟你讲哈，这个人啊，他如果没有跟你讲一些现实层面的，你可以不用理他。这个钱币一啊，就是你这个钱币女王握的这个钱币一，也是你叫你的侍者哈去给他看的这个钱币一。OK 哈，在过去的状况当中呢，我个人会认为你已经来到一个新的一个姿态了。OK， 我手上捧着钱，意思就是说，我有我自己的生活，我有自己的收入，我有自己的交友圈，我有的东西都被我掌握在我的手中，我正在展开一个新的开始啊。OK 哈，但是呢，偏偏就是你变好的时候呢，总是会有一些拐瓜烂枣哈，可能想要回来找你哈，或者是呢，有一些我觉得跟你没有那么适配的这个人呢，会看到你这个钱币就想出现了。OK 哈，因为钱币二象征的意思就是说呢，哎，我也在犹豫啊，我到底要不要就是跟这个比如说巨蟹座的朋友们啊，要不要来往一下？巨蟹座的朋友们他有一个大钱币耶哈，但是呢，来到现阶段能量场，你看你抽到的这张牌卡就是吊人牌，所以我才会跟你说哈，这个吊人牌的意思就是说呢，你必须要在这边停。OK 哈，这个人要来跟你谈判的时候哈，你的宝剑哈，麻烦请拿出来，保持这样的气势，来来来，你跟我说清楚讲明白。OK 哈，那如果他没有跟你说清楚讲明白的话，说实在的哈，你不用给他这个机会，我的感觉是这样子，很直接的。好，你就让他这个东西卡顿，他说啊，不要这样啦，怎么样啊？不然我们出来聊聊啊，不用，你东西拿出来之后我们再聊。好，你要保持这样子的气势 ，OK？ 那你的挑战牌卡 Temperance 验证的牌卡呢，就是这个钱币侍者，这就是为什么你看哦，这个人啊，他如果没有拿着钱币向你来走的话哈，还有一件事情哦，这边有个很极小众的讯息要给这个巨蟹座朋友们啊、哦，他如果没有拿着钱币啊来跟你进贡哈，进贡是一个形容词哈，我只是这样子比较好表达哈，就是说他没有拿出这个诚意或这个钱币来跟你进贡的话哈，其实说实在的哈，你就不需要理他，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人他在骑马，他既然手上拿着钱币在考虑之外呢，最重要。是你看到、哦、他这边还有一只鸟啊，鸟象征的就是自由，所以我个人会感觉这个人呢，他可能不只有你这个选项，或者是他可能只是想要来探听一下，好不好 ？OK 哈，那这张牌卡来验证你的这个 Temperance， 就是要告诉你，如果假设哈，你在跟这个交流的过程当中，你在跟这个人在谈这些东西当中哈，这个人还看这只鸟啊，我可以告诉你哈，这就有点像心猿意马，马往这边走啊，你往那边看，那你这个人不就是摔下马了吗？是不是这样说？所以如果这个人啊心猿意马，你就完全真的，我就是你就不用需要一定跟他融合哈，因为这个 Temperance 象征就是我想要跟你来一个交流哈，那你要不要跟他交流，这是你的选择，这个就是 Temperance 要告诉你的含义。所以在未来这个状况当中呢，你抽到是战车牌卡，而且你注意看哦，你在战车牌卡上面站的也是你 ，OK 哈。我个人会认为哈，你会很清楚知道你要去的方向，你不会因为这个人停下脚步，除非这个人真的拿出他的诚意跟态度，我觉得你才会改变你要去的方向。所以在从头到尾的这个过程上面来说哈，我个人会感觉，只要你自己站得稳，只要你坐车坐得好哈，就是坐这台战车坐得好哈，你看你这个女皇牌卡都是坐着嘛 ，OK 哈。而且你抽到牌，其实我觉得能量场都蛮强的哈，所以。我会觉得他们叫我补充一个东西哈，来，这张战车牌卡呢，除了是讲说你会朝向你的方向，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你会驾驭这个马车。好，这个马车是什么呢？这个人呐、啊，比如说他要跟你合作，可是呢，他这个提出了案子哈，或者他提出了这个比如说计划书很不明确哈。你不会理他的，你就算假设哦，哈，终究这个人跟你谈成了、谈和了，你会驾驭这个方向 ，OK？ 所以大部分的巨蟹座的朋友们，我觉得你在这边应该是蛮有话语权的。如果假设好，这是谈和了、适合了、可以了，对方拿出诚意来了 ，OK？ 我觉得你依然是属于主导的那个人 ，OK？ 好，这个就是他们要额外补充给你的信息。最后，我们来看一下天使跟宇宙有什么额外补充信息给我们这个巨蟹座的朋友们 ，OK？ 好，好，来，这张牌卡呢是告诉你这个是所有的元素 ，OK？ 好，所以呢，他们说呢，这个所有的元素。就是说呢，在现阶段的能量场当中啊，你不仅是在灵性上，好，在这个想法上、思维上，或者是体能上或情绪上，你已经全部都具足了。OK 哈，所以你已经全部都记住，你本身很完整，所以你什么都不缺。OK， 所以你现在呢，只是需要做出一个选择。OK， 如果这个人或这个机会或这个工作来找你了，你什么都不缺，你可以自己做一个选择。就是从头到尾，我告诉你，你拥有所有的一切，你就是这个钱币女王，对吧？哈，那你就可以自由选择。这个只是重复在告诉你一些讯息，所以他们也要告诉你，你呢，如果假设这不是给你的讯息的能量场，你要去思考一件事情，那你就是缺了这些元素，你要去把。这些元素补齐，你自然而然就会成为这样子的人。 OK 哈，好，那以上呢，这个就是要给巨蟹座这一次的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希望可以为巨蟹座的朋友们、带来一点、小小的协助，也非常感谢巨蟹座的朋友们来收看我的影片，也希望你会喜欢，我们就下次再见哦，拜拜。